根据今天的着装，从颜色上面，我们给老沙安排了一个特殊的身份，是我们的管家。沙管家，你不介绍一下我们吗？对啊，我真不知道诸位来到我的城堡，撒是干什么的？你别撒了，你转过来展示一下。节目组跟沙哥有什么仇？给他一双拉不起拉链的鞋。然后小腿肚子太粗。欢迎大家来到123城。由于黑暗魔法的影响，这个城里的音乐都会变成噪音，因此音乐在这里是被禁止的。那我们完了，那完了，我失业了。这句话这么难接吗？站起来！哎呀妈，这里头这么多好歌手，坤坤、深深、baby， 怎么就有我了呢？同时，这里还有一个组织叫做无音乐协会，这个协会专门负责收缴乐器、清除噪音。今天你们都是无音乐协会的会员。除了你们之外，协会里还有几位对音乐颇有研究的资深成员，他们又带来了一些刚刚缴获的乐器，让我们来欢迎他们。好。哎呀，完了！哇，信歌吗？死了，是我最爱的歌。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！你好。听说你也是我们这个反音乐联盟的协会的会员是吗？对啊。你收缴了什么乐器？我收缴了这个卡祖笛。卡祖笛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这咋吹啊？不要。哎呦，哇哦，这怎么吹的？你不要吹，你发出声音就行。发出声它要音。震动，它要透过这个叶片的震动。哇！哦，这样子啊。开始，我反对音乐，我反对音乐。哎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个蚊子。啊！嗨，嗨，哇！哦，上一分。欢迎！欢迎！陈一晨，早上好。刚才在外面待的时间是不是有一点久？还好啊，还好。这个应该没收的是快板吧？哎，钱老板，哎，烧饼，欢迎烧饼，欢迎！钱老板，哎呀，谁呀？走开！关键是白鹿在这儿跟你有仇。来，老师们好。哇，欢迎！你们的态度转换也太快了，这样。哇！